他只是看不到、啊，你显示材质包显示 bug 吧？没有材质包、啊。哎、欸，那就是、欸、嗯，神秘麦块又怎么？就是一个单纯的 bug。神秘，我真好，隔空就可以领钱了。哇，金鸭鹤，金鸭鹤，鹤，他领什么？好，再去放箱子。我要去他们家玩啊。好，我要去拿手雷去看看能不能炸。路上小心。他们家这个是不是也可以那个啊？可以挖那个？就是我们下矿坑的中间那个建筑物。可以可以，那个有分数。那也算分数。对，那一个下矿坑、哦、就是那个啊，就是我们那个平台啊，矿场啊，矿场那个平台。哦，那平台也算哦。算。而且是可以重生的。哦。多少啊？忘记了，一两百吧，四百啊，好像蛮难弄的。难怪每次这里都被炸稀巴烂。其实也还好，那个炸稀巴只是为了不让你从矿坑出来，因为真的要挖有点难。我要确认他一下，他们水下处理了没 ？OK。我去，放了一大堆，还有哪里可以放啊？老鹰先不上去好了。老鹰应该还好，应该没这么快吧？应该。嗯哼，挖太远、欸。他们水下屋还没处理耶。他们中间有人喽，中间下面。啊，对，买盾牌。那你们水下屋还没处理？处理。那我去帮你，我去帮忙打他们来放箱子的人。需要帮忙吗？我也过去好了。反正你要去中间下面吗？哎，差一个玻璃。可是我过去不知道做什么，会不会很累呀、啊？就负责打他们来的那些人，这样子就好了。好，我先开一个保险箱。巧克力看来他是也是要过去弄我们的那个、哦、感觉。哎、国王怎么了？没事。OK， 挖钱，好、okay, 哦，来挖钱。财产均分。没有财产均分，他给你，不知道他有没有，他有没有。我帮你把钱赚回来了，你要谢谢我。你看你320了。退场，好好。你们在哪里啊？你们在对面的水里吗？没拉了，对对，他们在对面水里。我换个气，换个气，进来换个气、哦。我看到你了。好好好好。哎呦，素描，中间还是下面吧，这边走。知道哎、欸。我去上面吧。哎、欸，为什么你要堵起来？在下面。好，我们手榴弹了，我捡到了。好，巧克力去放了。他们过去了，要先回来。我要走了，反正我没手榴弹了。哎啊。啊、另外一个人呢？巧克力不要跑，巧克力不要跑，不要跑，还想揍人家、啊？当然是能揍就揍啊！小雨，你好走，看你胖，这样子好吗？这样好吗？我要把这一句有没有小雨台的观众？哎呀，小雨你有了，到时候大家发大财。这片要连续播放，有没有？那还要回音，是砰砰砰砰砰砰砰，我有发光哦。然后又要做成 remake， 然后下面就会被骂一片，有没有？他们只是放，他们上面有没有挖空啊？没。看一下你们倒水，爆炒成功。我们两边都发光了。好。对面 OK。王昭之眼谁是间谍了？一二三。你知道谁是间谍了？我觉得。好、哦，走喽！谁？要投吗？还没吧。我说我试试看呢、啊。那我要讲喽。好，那我想投杰瑞。啊？为什么？没有，我就问你啊。你要不要？你如果你就不是啊，我也不想当。我现在就已经很穷了，如果再当蠢蛋，不就惨？还好了，280可以啦，可以啦。有，可是不对，我都还没换资源呢、欸。等一下，下面是谁？我杰瑞是不是你呀、啊？我想听三号等一下的发言。我们现在仲裁二号、哦，仲裁二号。你们知道谁一号谁六号？没有，就看那个吧。Tape、耶，哦，顺序吗？他们没有放水，我可以继续炸，好开心哦。繁星怎么了？那我去帮忙，我去帮忙。打架。帮忙，我来了。哎呦，哎呀。哎、欸、我还在游泳。团团挖来我们这边了，我当然要打他。不要啦，等一下啦，啊，漏水了啊，完了，走了，抽光，收工。怎么了？什么漏水？
收工！不是啊，我投你的话，失败顶多扣分啊。嗯，对啊，你可以那个啊，继续那个不要施舍、啊。哎呀，你们好讨厌。嗯。哎呀，胖，哈基，快点回来！没事。不是啊，我就是想投你啊。我是国王呢。哎呀，国王说的是。哎呀。所以要现在要发起吗？一天只能发起一次。发起？哎、欸，发起了。所以是杰瑞嘛？第一嘛。杰瑞要承认是那个吗？要投喽。等一下，我在追被追杀。蛋啊！我就那我就投喽。那就投喽。哎、欸，我投，我怎么投到啊？点数字，点数字啊，点数。应该是有啊。追我喽啊！小雨，我们来玩。小雨，小雨不要跑！你干嘛嫌人家胖就要被人家玩？杰瑞有没有很准呢、啊？哎、欸，我真的越来越会听人了、欸，哎。好猛！哎呦，怎么会猜啦？不是，我是听出来的。啊、听出来的？我是用听的。像我，我再买个盾牌，真的。欸拜拜。怎么了？他狼发言？啊，没有啊，他话太多了。好、啊，不一样。他平时话没有那么多。居然话多错了吗？看反差的概念啊，虽然太早投掉也不是很好啦，因为他们多人了。对，嗯，现在只能看我们的间谍到底是哪一个。好了，那我可以弄书柜了。好，刚就是怕有人那个间谍弄书柜，对。哦，有另外一个好处是我们这边没有良民会变成蠢蛋，我们已经没有蠢蛋，没有蠢蛋的东西了。哦、力量，由爱生恨，我有力量了。哦，你不能死，你不能死，我想去老鹰上面玩。好，但不能死，只许你玩老鹰。玩老鹰，听起来哪里怪怪的？我也觉得哪里怪怪的。这里够高了吧？可以玩对面的老鹰。有去玩对面的老鹰，玩那只大老鹰。不，刚才我、没关系、啊，那这个版本没差、啊，这个版本没差、啊，它是增加出现几率啊。对啊，我刚刚有留啊。哦，你有留，可是这个增加的几率好高哦。很高啊，所以。我的妈呀，好可怕！走了。之前都没有注意到这个时间，原来这个时间这么赚哦、喔。我之前观众场就是这样子啊，我留一大堆铁矿布啊。好的，那没有被挖掉哦。哦，是谁呢？发起间谍投票、欸。他快死了。对啊。他在哪里？有人在炸他，是不是？应该是哦。看在哪里？但是没有炸死。啊，弟弟。弟弟吗、哦？那两个吗？巧克力是间谍，巧克力哦、喔欸，难怪刚吸巧克力打我，他打死了，就去帮他，我在挖了，我在挖了、哦，巧克力不要捡，巧克力不要打死了，他巧克力上老鹰，等一下，你在哪里？欸、你们国王要召唤宝石，我拿到国王宝石了，你们国王在哪里？我在弟弟，召唤宝石好像对方，那你应该不会被抢走吧？我不会吧？没关系，我有瞬移，我在底下追你，巧克力。你错边了！我错边了！我对不起啦！巧克力剑，哎，我很多电瓶宝，我在中间叫我来了！来！哎、欸，洋洋上去叫人！来，有全发光！好，你赶快走！你赶快，他在打我！你赶快走！而且他们坦然是那个坦然是蠢蛋了！我来了！他们有一个那个酱油，根本就是一个蠢国王，从头教他教油够累。可是他有学到几顿，我那时候没有炸死他。哦，然后可他们投我，我就说，哎、欸，那你赶快按确定，然后他就真的按确定了，我就直接砍死他了。直接砍他，他真的是有点可爱。跟你讲，那个蠢国家，我才不想打。一个蠢平民，一个蠢国王。哇，这次换你回来了哎、欸！凡凡，我回来了，而且他们到现在还没有奴隶山。
哦，太好了，你看得太好了。这么久了，风向一直被带走，他们都忘了，你懂？太有趣了，这个在国家好有趣啊！真是太完美了。女王非常精明啊，一猜就猜中，不是猜啦，他就是听啊，不用听的啊，厉害厉害。杰瑞这一局话比较多啊，对啊，我刚刚说，哎、欸，我好像知道谁是间谍了，那我要投喽，杰瑞，为什么是我？我不想当直接抓，杰瑞有吓到，他真的吓到，他那个直接抓中，吓死了。我觉得我现在轻轻松松先赚一千分。你们要叠附魔台吗？对，我再叠好，我叠好。其实可以叠好，我叠好。我已经叠好，我可以给钱。还是哈气叠？我们都不是蠢蛋，我们都能收钱。不想用一只附魔了，上次玩过了。那还是我来付。你可以啊，好啊，好了。哎、欸，你可以去炸炸，弄弄他们国王啊，弄弄他们国王。对啊，你看他酱油，他刚刚可以用无敌，他还是没用到。嗯，他是会举盾，但他不会用技能。教学中，不知道怎么用吗？要给你有教了，给你已经有教了。我真的天地良心，我付起很大的努力在教他。因为他说他是第一次当国王啊，然后又连那个旗帜副手他都等超久才用。嗯哼，好，好，好，哎、欸，然后他买了技能，然后就还是裸体。我看到我自己都气了，你知道吗？先买技能，不先买装备。太有趣了，这个。明天不见了，耶！哦，你开赌啦？就赌个一次这样子，反正每天三次嘛。对，每天可以清三次。哇哇哇哇哇哇！等一下可以来准备抢中间。好，要我要继续玩老鹰。怎么？你要玩老鹰？对，好，你要玩谁的老鹰？我要玩他们的。可以，哈兹卡西，超诡异的。来，准备抢中间。好，九九九，我也一起去。啊，钱在哪里？然后在这边。他们没什么路。哎呦，天作之合，可以可以。50块，我的手榴弹钱。影院还没有死过吗？我刚刚死过一次了，刚刚在挖布的时候。他们来喽！来，中间上面我挖了。哎，下面还没有，下面还没有。好，我再跑了。啊，看不到了，按摩按摩，下去会摔死。哎，跨博了，好急呀！我挖到了，挖到了。嗯，碎啦！哎，那个露米很痛哦，还有那个离婚者，力量离婚者，对，还有力量小和力量。他们有跟啊，思明移动慢。可恶！画博，哎，小鬼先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没事没事，有事有事，我潜下去，没关系，身上还好。刚刚太想杀露米了，忘了那个思明连游泳都好慢啊。哎呦，露米，我是现在才知道思明会缓诶、欸。对啊，我也是。思明会缓的、啊，可是我没想到连那个游泳都会缓、啊，全部都缓了，太快了。看一下，这要先布哪个比较好啊？这地图，宫，轻盈啊，都是宫啊，轻盈深海漫游啊，深海漫游吧，讲错了，深海漫游跟装备就是对，宫最优先，然后再来是头盔、脚胶，嗯，好，胸甲都是最后啊，你会被轻，胸甲太危险了，真的，随随便便都轻一下就没了，哇，揪一下就没了，哦，这老一将是好难炸，揪起来。我买什么？这老鹰能不能好炸一点啊？这怎么炸、啊？老鹰要炸很多。嗯。啊！我现在发现，我居然在麦块的声音。好，好，我想说很安静。对，我想说奇怪，我在砸纪念品，为什么一点声音都没有？